是我们侵略了你的家，把你从你妈妈身边带走的。哎，我看你身上的花蛮漂亮的，要不然就给你取个名字吧。就叫小花吧。你是不是想妈妈了？如果我妈妈还在的话，她一定会喜欢你的。你居然在养金银蟒，哪来的？这是我的宠物小花。把金银蟒给我，给我，听见没有？嘿，你这孩子，给我金银蟒，给我。嘿，